这结果是上山捡山泉水来，发现了好东西来。你看这啥？你看咱们好美味啊！真光，看这里还有一大片啊，真光，这是小时候最爱了，有颜色了吧？看人家底劲了。真是发了山水了，你看这路，这是又到了上没来那个大石头这个年代了。不光是发水还是不发水，它永远还是那么样，往地打，然后旁边去接上两桶啊，快点啊！这满满2桶就够喝一回了。好，准备下山，走。